请问这张图大概可以看得懂哦？我只是把这张图注解。当你去看这些资料的时候，你大概可以发现，这就是预防针的那个名称，下面就是施打的日期。我们现在先学会查一下这一针有没有漏。怎么做到这件事情？其实，那你要去看这个资料，这个就是这个小朋友，然后这一针 B 型肝炎第一剂它的注射日期，有日期代表有注射，没有日期代表没有注射。各位应该知道那个 RHEPB-1， 然后我们是不是要判断它是不是空白？是不是空白就是 is blank。 如果它是空白，我就给它一；如果它不是空白，我就给它零。我们先做这第一针，就是新生儿一刚开始应该要打的第一针，有多少小朋友没打？我们先来调查这件事。滑鼠右键这边是不是有很多格子，很多个栏位？然后呢，滑鼠右键点它，有新增量值跟新增资料行。我要请你们选择的是新增资料行。我们这边要用的是新增资料行来计算，判断这个新生儿有没有漏打 B 型肝炎第一剂。好，请点新增资料行。我要先定义一个名称，这个名称叫做新生儿第一针是否漏打，可以吗？那是否通常我们不写。接下来在等号的右边，你有没有发现等号前面有一个空白，等号后面有一个空白？请养成一个习惯，所有的加减乘除运算符号就是加减乘除，什么大于、小于、比较条件什么，全部前面、后面各空一个空白。我们要判断新生儿的 B 型肝炎那一格到底是不是空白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个函数，简单说就是用 is，is， 然后接下来再输一个 ABC 的 B，blank，blank 就是空白。好，接下来你不要打太多字，等一下都是用选择的。接下来我的值要放什么呢？请问是不是就是 RHEB-1 那一个栏？所以呢，请用一撇来呼叫这个资料表的内容，一撇，一撇在 Enter 的左边，然后接下来往下去找 RHEPB-1。千万记住用方向键下去找，不要打字。请问是不是就可以找到 RHEPB-1？ 然后 Tab 键，好，又刮胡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只能够判断说这一格是空白，最前面这个 IS 的 I 前面，请输入 IF， 然后 Tab 键。那个我相信 if 你们这个函数在以下里面一定会用，这边的用法一模一样，条件是完毕了，对不对？逻辑 test， logical test， 它的意思就是这一个。好，游标请放到这个地方，按逗号，然后接下来是空白，我们叫一。那如果不是漏针，不是空白就是零。然后又刮胡 ，Enter， 这样我就可以知道新生儿的第一剂是否漏打。